长期咳嗽不好，一碗瘦肉汤调一调。教大家一个药膳啊，很多朋友感冒以后咳嗽一直不好，我遇到一个朋友9个月了还在咳嗽，长期咳个不停，感觉自己的肺都快被掏空了啊，特别着急。今天和大家呢分享一碗瘦肉汤药膳，享受美味的同时调理身体。喜欢我的视频后就点赞转发，帮助更多的朋友。咱们中医讲咳嗽日久损伤肺阴，久病及肾，肾主纳气，肾纳不住气，你就不停的要咳嗽，导致肺肾阴虚，出现干咳无痰、气虚乏力、腰膝酸软等。这碗瘦肉汤它做起来非常的简单，就是用5克的西洋参、10克的黄精一起煲瘦肉汤，既能够补气养阴，又能够清热生津、润肺益肾，特别适合久咳导致肺肾阴虚的朋友，或者是肺肾阴虚导致的久咳的朋友。当然也可以简单一点直接拿西洋参泡水，可以补气养阴、清热生津，对那些久咳导致肺肾阴虚的朋友效果也是不错的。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西洋参对女生来讲不能久用，这一点大家一定要切记，因为这个西洋参长期使用有诱导妇科肿瘤的这种风险，所以一定要注意最多用个把月就差不多了，不能再用了。如果没效也不用了如果长期受到咳嗽困扰，还可以吃点中成药虫草养参胶囊，它是专门调理肺肾阴虚的冬虫夏草这个补肾纳气的，价格也就贵了。喜欢中医养生的朋友欢迎私信我，谢谢大家。